这首歌阿伯让只要 key 挡起来，无情的情书啊，这个
是我听到动力火车我很喜欢的歌哈。张学友的什么情书，情书我不会啊。张学友我会很多首，我还会那个，我最近在练哪一首你知道吗？最近有练一首他来听我的演唱会哈，啊，等我有办那个大型的时候呢，我再来给大家演唱看看哈。接着呢，我们来吹个几首点歌，不然点歌都还没有一两首还没吹到哈。先为大家演奏这一首点歌呢，叫做《男儿的心声》啊，来自沈文成老师的作品，跟大家分享，谢谢。